我是 SNH48 Team NTU 的龚诗琪。那么 SNH48 这个团体对我来说真的是意义非常重大的一个地方。那么当初决定加入 SNH48 呢，是因为非常喜欢 AKB48， 想像他们一样在舞台上为大家表演，将元气传递给大家，所以呢才参加了 SNH48 的甄选，那么也顺利的成为了 SNH48 Team N2 的一员。那么好多人都说我非常的幸运，因为15岁呢就能实现自己的梦想，做自己想做的事情，我自己也觉得非常的幸运，也非常的开心。那么 SNH48 第一届总选举马上就要开始了，说实话其实这一次有一些不安，因为这一次是和 S 队的前辈们一起参加总选举，然后 S 队的前辈们跟我们相比，毕竟他们加入的时间比我们长，然后经验人气都比我们相对要高很多，然后所以自己内心其实还是有很多的不安和惶恐。但是既然我参加了这一次的总选举呢，那我就尽力做到自己的最好，心态放轻松。那么有一句话说，认真你就输了，但是我想说，不认真怎么会赢呢？所以说各位冰淇淋们，这次拜托了。